媚娘，真是个好皇帝吗？我想听实话。陛下颁布的永徽律书，是媚娘见过最好的律法。陛下歼灭了北方叛军，打垮了士族门阀，让江山社稷无忧，也给了寒门学士一个公平竞争的机会。大唐的疆土更在陛下的手中达到了最大。毫无疑问啊，陛下当然是个好皇帝。哎呀，只怕后人会把这一切归功于我的父皇，说是前人栽树，后人乘凉罢了。这隋炀帝从杨坚手中继承的江山，更加的繁荣富庶。可结果又怎么样呢？那朕这一片江山，又由谁来继承？陛下，孩子们都有孩子们的命数，也许就是这一辈子我们管的实在是太多了，这手啊也伸的实在是太长了，才会让这些孩子们都这么大了，还是一无是处。媚娘，也许我们管得还不够宽，你答应朕，一定要好好守住这片江山。陛下，你觉得媚娘这一辈子受人的唾骂，难道还不够吗？这些年，你受委屈了，尤其如此，我李治再无所求。要是将来有朝一日能够与你合葬同穴，那也算是有始有终。陛下，你如今叫什么名字来着？如意、媚娘，还是武曌？陛下，不管你叫什么名字都好，朕希望你记住，我还是当年的执奴。对你，我永远都不会变。今晚的烟花，只为了你我。
对江山社稷毫无兴趣，却当了一世君王。起初是为了保护你，后来是为了得到你。其实我只想好好和你看一场烟花。陛下，知奴，这一世是媚娘太过任性了，我让你受了这么多苦。是媚娘不对，真奴，要是有来生，真奴再做媚娘的夫君。